几秒钟的时间，原本工人熟悉的日常工作模式却成为夺走性命的瞬间。五个人跟着钢架摔落，其中三人伤重不治。摔下的总共有三名台籍和两名泰籍工人，年约50到60岁之间。负责人透露，他们都是老员工，有经验，大部分工作超过3年，还有人工作了5年多。事发第一时间受到轻重伤，而吴姓男子和怒姓男子左腿骨折，伤势严重的三人当场没了呼吸心跳。他外观上起来的话是没有明显的外伤，但是颜面部的部分，然后还有四肢跟躯干的部分有大量的那个像泥浆一样的东西覆盖。工人同时摔落，有人遭泥浆掩埋，有人头部受到重击，送医之后三人抢救不回，宣告死亡。我们急诊开始帮病人急救当中，发现病人这个头颅骨有明显的骨折，那脑组织有明显的外溢。施工现场外来了好几台救援车辆，警方也摆放三角锥不让民众进出。20号中午，新北市三峡发生捷运工程公安意外，本来好好的在鹰架上施作灌浆，人怎么会突然摔下来？已经坐过高速公路那么多吨了，这是最后一吨了。我们做工作人员经过计算，不会说我们自己讲的，我们也不是一般土包，农民间我们是有经过数字检核，施工上检查，施工上是有些瑕疵。五名员工一直都在施作三莺线捷运工程，并不是假日才从其他地方来支援，应该是对于现场环境很熟悉。而警方也请现场的其他员工到警局详细了解，包含外籍移工中介也到场说明，离开之后都没有表示任何想法。本来预计明年完工，如今突然崩塌，夺走三条人命，工程立即喊卡，要调查清楚意外怎么发生。 TVBS 新闻综合报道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